现在我们来做 Network Mode。 Network Mode 的配置呢其实比较简单，主要是要改一下我们的这个 Branch 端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官方给我们的配置啊，改一下 Branch 端就可以了。中心其实不需要动什么，中心不需要动什么。首先呢，我们在 Branch 端写一个列表来定义 Network Mode 的感兴趣流，ACL 3000，然后呢 Rule Permit IP， 那么 Network Mode 真实的网络之间通讯，所以呢 12.16.1.0.0.0.25 这是 Source， 然后目的是 10.1.1.0.0.0.25 是 Network Mode 感兴趣流。然后呢我们需要把刚才运用的这个 efficient VPN 的运用给干掉，然后呢把这个配置也干掉，要改成这个 Network Mode。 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Mode， Network Mode 还有 Network Plus Network Mode。 然后呢这个 Remote Address 和 Prefer Key 是一样的，要加一个 security ACL 3000，定一下你的这个network mode 的感兴趣流就可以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官方是不是这么做的，看看配置就可以了啊，看看配置，感兴趣流跟上它就完了。服务器端其实你不用去做任何的修改，我们再运用一下。IPsec efficient VPN OK Lab VPN 在 IPsec SA IPsec efficient VPN， 我可以看一下模式二 Network Mode。 然后呢这个时候呢我们来 tell 一下一，这是个123，然后呢这个123 display users， 你看这真实的地址进行通讯没有转换，就 Network Mode。 Network Mode Network Mode 呢其实呢中心没有做任何的修改，当然呢如果说你讲究点的话，中心把那个地址词的那个推送干掉其实也可以，当然呢没有必要啊，其实你改一下客户端就可以了。客户端这儿呢做一个列表，然后呢 Mode Network， 然后呢跟上这个列表就行了。当然呢开始得把运用都干掉，然后重新再配好，然后再重新调用上去就可以了。这就是那个 Network Mode。